在三亚找一个适合年轻人的海湾，那我一定推荐你来后海村。首先，它是一个两面临海的小渔村，村里每条路都能通向大海，离免税店也很近。沙滩边的海景民宿，旺季也只有300-500。晚上小姐姐们会在沙滩蹦迪，白天海边玩冲浪的人很多，可以租快板去拍照，特别出片。玩累了找一家面朝大海的饮料店，边喝东西边看辣妹。下午沙滩徒步，抓个小螃蟹，捡贝壳，躺在沙滩听海浪声。这里不用赶景点，也没有旅行团，只有享受度假的快乐。如果2021年还没来得及看海，那就来这儿吧。三亚没有冬天，攻略在这儿了。我是南京穿着汉服去旅行。抖音。